陈小云又阴阳怪气的回怼：你们啊，如果真的心疼朵儿姐姐，就去她那里留言加油打气。微博后缀呢还加了一个关你屁事，让本身就好不容易建立起来的口碑瞬间崩塌。你想想，你跟网友来什么劲儿啊？关键这就是你在节目里的表现呀，是不是？最近呢播出的《狐珠夫人》在里边饰演女二，可能是两位主角饰演的角色槽点有点多，所以在此衬托下呢，陈小云的角色就显得还挺好的啊。因为角色好不容易吸了一点粉，万万没想到我们的陈小云又开始作了。当时的网友都没有指名点姓的说出那是谁来啊，我们的陈小云就暗投给了杨幂。这份为团队努力着想的故意，不知道剧组的各位有没有被贴心到？而今年因为情商低上热搜的还有另一位女明星，那就是袁姗姗。你好，李焕英爆火之后呢，张小斐和袁姗姗之前的陈年旧事也被扒了出来。在18年录制综艺节目的时候呢，袁姗姗和几个男同学毫不忌讳的讨论张小斐打呼噜的这个话题。你以为这就完了？哦，并没有，还直接呢在镜头前问张小斐本人，这肯定得到了张小斐的否认啊。之后呢，袁姗姗就和那几个男生大笑，我真的很不理解，估计当时我们的斐妈感觉到非常的尴尬吧，想找地缝钻进去。节目录完之后呢，张小斐特意的否认自己睡觉不打呼噜。就令人更无语的是什么？袁姗姗评论：打呼噜又不犯法，你以后找一个比你打呼噜更小的男朋友不就好了吗？救命啊，怎么能这么绿茶呀？